宫颈，太阴星君圣经，宫颈，太阴星君圣经，宫颈，太阴星君圣经。三清总告，至心归命理，道宝金宝师宝，玉清上清太清，一气流行，三清应化，寒官默默，不言而善运四时，正色空空，无极而化生三境，大罗天上，金阙宫中，虚无自然，三清三境，三宝天尊，太阴星君宝告，至心归命理，大罗天上，七宝院中，丙金水之精华，姿容绰约，本坤仪之柔顺，瑞相端严，开玉竹之神光，家瞻清泽，炼子房之灵药，人习常年，虽跳绿而真体枉亏，任满盈而明辉不易，考核诸仙之升降，秉正无私，主持思路之权衡，习恩弥推，命欲飞而资甘露，催开万古春荣，资青女而降玄霜，收敛千苍秋实，恩夫三界，化披天人，大悲大愿，大圣大慈，乐府太阴，结灵皇君，宝光幽照，如来妙果，素月天尊，太阴星君宝告，至心归命理，广寒至圣，紫光上真，主北极之阴关，长人身之魄体，明分长短，至吉凶有缺有缘，显示灾祥，降祸福无差无推，巡游不住，玉兔艮长鸣，辉耀无边，素魂普施大化，凡成运照，时合生成，大悲大愿，大圣大慈，乐府黄华，素耀天后，太阴结林皇君，慧光朗照天尊，太阴星君圣经，本卷，太阴菩萨向东来，千重地狱九重开，十万八千诸菩萨，诸佛菩萨二边排，诸尊佛净无云地，出水莲花满地开，头戴七层珠宝塔，娑婆世界眼光明，一佛报答天地恩，二佛报答父母恩，再生父母增福寿，过世父母早超生，南无佛，南无法，南无僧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天罗神，地罗神，人离难，难离身，一切灾殃化为尘，每晚诵得七遍经，永世不入地狱门，普光菩萨普光经，合掌恭敬念分明，念得一句超生度，一句弥陀圣黄金，家有黄金不带去，阴阳只考此卷经，虔诚常念太阴经，时时夜夜先叫名，福禄寿星可励志，众人何不早传经，一卷真经重如山，灾消罪散有何难，勿畏经中三五字，一卷真经保团圆，太阴星君圣经中。